御我主题房抢先曝光，一脸邻家女孩样的她，可是本土最畅销的小说家御我，目前已经卖出超过百万本的小说。剑湖山王子饭店看好御我的魅力，花费500万元首推推出三个主题式套房，就让作家本人带大家抢先看看吧。欢迎光临，大家好，我是御我，很高兴可以跟大家介绍无命骑士的主题房哦，请跟我进来。这是我最喜欢的地方，就是我们所谓的镜子。这个镜子呢，让我感觉好像置身在欧洲的那种气氛之中，然后还有所有的小东西全部都是无名骑士的图案哦。不管是墙壁的装饰、窗帘，甚至连镜子，放眼望去通通都是和故事主角有关的设计，不仅粉丝会疯狂，就连他本人可也是非常的兴奋呢。我是兴奋，因为走进来感觉是很棒，整个就是无名骑士的那个主题。这次共计有三个房型，1月11号在曼宁官网开卖，两人房售价3980元，还有送签名资格2名，但还是要到书展现场去给作者签名才行。饭店业者预估可带来至少1500万元的商机。另外，旗下有多位国人作家的明显出版社，在自家官网开始抢攻周边商机，像是轻小说作家甄黄、破天荒的推出了单曲 CD。近期还有画家占卜录的吊饰、钱包等周边商品的推出，就是想要大举抢攻本土台。东新闻云林报道。